各位同学好。那我们今天的话要介绍一下，就是说跟你讲一下你到底英文要怎么学才学好。有些人的话，你学了英文，可能从你国小开始学，学到现在，在座都已经是国一了你搞不好都已经学5年了从小学1年级开始学，学到现在但是你的英文好像还是就是不是很好就是还普普通通不知道在干嘛每次考试的话也不是考得很好那今天老师要跟你讲说你到底要怎么学那老师的名字是周明伟，那我的英文名字是 Mark 那今天我们要讲英文的学习方法，当然不外乎英文的话就跟其他语言一样，就跟你的中文一样包括了听说读写包括听说读写。英文的话跟其他语言一样，都包含听说读写，也就是说，你如果要有办法跟一个正常的外国人跟沟通，能够在他们那边生活，你只需要用到上面的2个技巧就好了叫做听跟说包括现在我们台湾也是一样，有很多阿公阿嬷，他也是只会听跟说，他也会听中文说中文，你叫他写，他1个字都写不出来，你叫他读，他也看不懂，因为他只会讲闽南语他根本看不懂那个中文字。所以上面的听跟说是你生活中你为了要生存下来是一定要会的。那下面的读跟写就是你等到你要识字的时候，你才会不会被人家叫做文盲就是说你能够看得懂一般的信。那我们今天要讲说你到底要怎么去学，那你才会学得比较快。那因为我们今天听说读写的部分，我们先介绍其中一个部分。说我们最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是很多人都觉得英文就是在背。那英文在背的话是为什么呢？因为你从小到大，第一个听跟说你不太可能。你在台湾这个环境，你到底要怎么听跟说？除非你读双语学校，要不然你是读不到。所以你大部分都靠读跟写来增加你的英文知识。那你靠读跟写来增加你的英文知识的时候，这是你主要2个技巧。那你靠读跟写的时候，你就是只有一个口诀叫背。背。那么我们都知道那如果很重要怎么办？要说3次就是再怎么办呢？背还是再说一次背就是一直背所以你英文背到最后的话，如果你会喜欢我，真不相信因为对你来讲，英文就是背多分，就是背一背，然后考得很高分不对背一背你都忘光了，虽然还是考得低分所以绝对不可能一直背那我们主要你学的，你要学2个在英文当中，我们文法，你以前有学过文法？我问过在座的各位，你们学文法是怎么学的有。还是用背的你看你还是修用背的文法不是用背的。之所以会让你觉得文法是用背的，那是因为你没有将文法分开来文法我们分为2个。好，老师在上黑板上写2个字，一个叫 lexical， 一个叫 structure。那 lexical 跟 structure 的话，你不用以为这个字非常的难这个叫做词汇，这个叫做词汇叫做智慧，这个叫做你的结构。好，重点不是要讲这2个单字不是，重点是要跟你讲说，你这2个文法要分开来，一个叫做 structural grammar， 一个叫做 lexical grammar。好，在学习英文的时候，你多半会遇到困难的是你的 lexical grammar， 不是 structural grammar。你的 structural grammar 的话，如果你要学的话，老师大概在10堂课内可以马上教会你。让你都会用那些结构文法，剩下就是靠你熟练而已，你只需要理解。所以你这个部分你是不需要去背的。所以你学英文的时候，你要学得好，你要记住，这是你的基底，你一定要将你的结构文法给学好。你说结构文法你要学完，结构文法是要学什么呢？你一开始你不会骑脚踏车，但是等你会骑脚踏车以后，你大概再久没骑，你多半只要再摸，你就会上手了，你就会记得了，因为它是永远你忘不掉。它不会忘掉，它只要一旦你理解就够了。但是你会忘掉是结构词汇文法 lexical grammar。什么叫做 lexical grammar 呢？我来举一个例子，譬如说 afraid。
好 ，afraid。好，大家都知道这个字 afraid。到有学生马上就反应了，哇，太好，你太厉害了！你跟我讲说啊，它叫做害怕的。好，害怕的。好，基本上的话，如果你学英文是这样学的话，那你就是继续背而已。好，因为背 afraid 害怕的 ，afraid 害怕 ，afraid 害怕，因为很重要，背3次啊，看你能不能背得起来啊。那待会你背到第10个单词，你可能就忘掉这个字了啊。我们人的记忆是7加减2，所以你可能背不到第10个，你就忘掉它了。当然不是背这样的单词，这样你怎么记得起来了？而且背了你也不会用，什么时候用它？啊，你可能会说一个害怕的人，啊 ，an afraid man， 啊，你可能会这样写，啊，因为你照中文翻的，你的中文的害怕就可以造一个词叫做害怕的人，哦，所以你就会这样造。好，有一天老师又跟你说，啊，在上面打个星号，以后老师在左上角打个星号代表错，啊，你这样就错，啊，所以你这个是有学跟没学是一样的，因为你根本不会用。你写这样的句子就是错的，根本不对。好，所以你说你再继续背，你背下去还是错的，因为你背的是中文意思，那没有用，那完全没有帮助。所以为什么你学英文的话会觉得背了好久，但是背考试还是一样错？因为你的词汇文法学错了。你的词汇文法你应该是要告诉我说，你应该有办法造一个句子，就像你国小你学到一个词叫但是，然后老师叫你回去造句，你一旦会造句，你才知道但是到底是怎么用。而不是说告诉我说老师，但是是去查字典是什么解释，不是。所以你的 afraid， 以前你的上课的时候，老师可能教你 I'm afraid of a dog， 我害怕狗。好，下面这个句子才是对的 ，I am afraid of a dog。这个就是要告诉你一件事情，我没有写中文，但是我要告诉你，这个叫做我害怕狗。那为什么要告诉你整句呢？为什么要让你多背那其他几个字呢？因为要告诉你说，原来afraid 是这样学啊，它是形容词啊，它前面要有个 be 动词啊，因为它是形容词，它前面要有 be 动词，那么后面你要加一个害怕的事情，你不能不讲出害怕的事情，所以你后面要有一个害怕的事情，你必须要有一个 of 带出来，带出后面这是你的害怕之物。这样才算整个句子的完整，才算你真正学会 afraid 这个单字。所以为什么你每一次在考英文的时候，你明明背了很多单字，可是你考出来还是一样的差？因为你没有学它的用法，而是你去学它的单字，你学它的中文意思，所以基本上你成绩不会高。好，那词汇文法是这样，所以词汇文法你要背是要背它到底怎么用，不是背它中文。好，接下来第二个，你的结构文法，我们来举个例子。刚才说结构文法不用背，为什么不用背？因为你一旦熟练了，你会了就是会。譬如说 ，I kill， 好 ，kill 的叫杀死。譬如说我杀死 ，I kill you， 我杀死你。那么以后我会教你一个被动式，叫做被动式很简单，像中文也一样，我杀死你，那被动怎么讲？来，有没有人会中文？你被我杀死，非常好，所以你一定要先写，你被我杀死。接下来你被我杀死，中文是用背这个单词，但英文没有背啊，英文没有说你什么一个单词叫背哦 ，B E I 不是当然不是这样背啊，所以英文没有背，所以你要记得它的技巧，它的技巧就是将这个 kill 改成一个 be 动词，再加上一个分词，所以这个是它变化后的形式。它原来形式你必须记得，我们在教学的时候都会告诉你，这个模组，这个模组就是一个 be 动词加上一个过去分词，形成一个被动的一个意思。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很简单，因为它又没有像你中文有个被，你中文有个被，当然你就不用这样做。那它没有被的话，它必须要做一些动词的变化。所以它动词的变化就是用一个 be 动词加上一个过去分词。那因为它这个是过去式，有个 ed 是过去式。所以本来是 you are 变成 you were killed。好，同样的，在中文里面，你被我杀死你，当然你被我杀死，那个被我杀死那个被，所以被我杀死在中文里面的话，我们会用一个英文里面会用一个介系词叫 by， 所以 by I。同样的，在我们可以有些时候的话，你不知道到底他是被谁杀死的。我杀死你，你被我杀死。那我们中文还有另外一种讲法，我杀死你，那我不知道凶手是谁，就会变成
你被杀死了，那你被杀死了，我不知道凶手是谁，所以我们就可以省略掉一个部分，叫做被我。有时候不是我杀死的，有时候是一个莫名人士 by someone， 一个莫名人士，所以你就是被杀死而已。所以基本上你的被动式就是刚才我讲完，就是只有这个模组，只有我写红色这个 be 动词加上 PP 就这样。当然后面还有一个模组，就是这个凶手到底要不要写出来 ，by 加上凶手。你这个凶手不想写，你可以括号不要写，因为有时候你真的不知道凶手是谁啊。警方都没调查出来，你就知道，怎么可能啊？所以这个地方，这个就是结构文法，这个会不会忘呢？只要你学，你懂了，你只要将这个模组记起来。之后，你的所有的句子都是透过这样的转换，不会有例外。所有的句子全部都是透过这样的一个转换，这个叫结构文法。所以基本上你的结构文法，你会背一些的模组，很少、非常少的模组，然后透过这些模组去组出无数个你以后要讲的话都是不会有问题的。所以如果你有办法将结构文法全部学完，在我这一堂之后的10堂课，我把你全部教完，然后你记得你要理解。不要背，你要背只有这个模组，但背模组没有用，背模组不会用还是没有用。接下来你智慧，你一定要去学，不是他学中文啊 ，afraid 害怕的，然后下一次的话再给你另外一个单词比如说叫做那个什么fear， fear， 然后动词，那你也写害怕。好，那我想要问你一件事fear 害怕 ，afraid 害怕，那你怎么？你都背中文那有什么不懂？What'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hese two words？ 所以都是中文的话就没差了。所以当然不可以背中文你一定要去学它到底怎么用。那如果你有办法将词汇文法每一次单词都是这样学，或者将你以前的单词都拿来复习，全部都是用造句的方法来学，我可以保证你以后你在学英文的时候，你不是只有背这字背是错的你要改另外一个字学英文最大的技巧是怎样？叫用。学英文要拿来用的。你学英文不拿来用，那你学来干嘛？学来考试。学来考试，其实你也在用。你不拿来用，那你只这么背，那有什么？那背完了你也还是错。所以要记住，学英文拿来用。你每一次学到一个单字，你就要拿来用。你每一次学到一个结构性文法，你就要用到所有的句子里面。这样一来，你自然而然，你在你写作文的时候，你自然用得出来；你在你说英文的时候，你自然说得出来。当然，你既然会说，你一定会听，因为说跟写是你要产出的时候，你要说出来、写出来的时候，只要你有办法写出来、有办法说出来，势必你一定听得出、听得懂、读得懂。好，所以你要记住，你以后你要学英文方法，你记得要改成这两个，一个是去学，我在帮你复习，一个是学词汇文法，词汇文法要学的单词怎么用；另外一个是去学结构性文法，要去理解如何用到所有你想要讲的句子。好 ，OK， 来，这样有没有问题？好，那没有问题的话，我们今天介绍到这里。好。